好，大家好，欢迎来到幕后生动。从今天开始，我们来给大家进行有声书、有声剧的第一个步骤，就是我们分析文本。那么我们开始的第一个类型是都市语年代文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一篇文本，绝世生蚝。我们来看看这个文本的设定呢，它是一个晚上那么是晚上呢，那我们可以想象可能有一些雷电雨声这样子同时呢，因为它是在餐厅里面，对吧？所以这些声音呢，它会稍微远一些它不会那么清晰你想象你在一个房间里面屋外的雨声也好，风声也好，雷声也好，它会稍微闷一些闷一些。具体来讲，就是它的高频的部分会被切掉一些。好，那么BGM 一开始给呢，你可以先给一些餐厅里面的一些音乐那么一些轻柔的爵士乐或者是钢琴的音乐都可以当然如果你想要特意的表现一种反差你可以找一些那些感觉稍微有一点装腔作势的那样子一些音乐，对吧？当然整个作为场景里面的音乐它的音量呢会比一般我们放 BGM 还要更低一些那么环境我们刚才说了有一些雷雨声那么它又是一个餐厅所以会有一些刀叉的声音一些人的那种交谈的声音不会很吵对吧？因为它是一个西餐厅也是个米其林西餐厅。那么我们对这里的音效场景的变化和音乐我们做一个标记那么一开始呢看着桌上被泼了红酒的廉价西装鲜红的液体沿着桌沿滴落其实一开始的时候这个事情其实已经发生了所以说其实你可以不做或者是简单的做一点滴落的声音水滴滴落的声音。我们来把这个字加上一个加粗然后标记一个黄色让它更显眼一点之后呢，我们选中它点开始，然后双击这个格式刷我们把这个标记应用在我们任何觉得需要去处理的地方这个酒在场景一开始它已经被泼上去了那很明显是对面这个前女友嫌弃他所以直接给他泼了一杯水泼了一杯酒当然你可以在这个场景的一开始把那个泼水的那个动作就在这一句话开始之前把泼水的动作给到作为开场的一个比较刺激的第一声先声夺人的音效给到然后有一些滴水的声音，对吧？然后说醒醒吧怎么样我也不会回头了。好，这个走了过来，对吧？脚步的声音从远及近走过来地上纸巾有时候呢你可能不一定纸巾声音很细微的，你可能不一定找得到合适的那么布料的声音至少要有他看向临天的时候呢，视线变得鄙夷，掏出一沓钞票，对吧？布料的声音并且还有一点点纸的声音砸在这个实木桌上有一沓钞票砸在那个桌子上的声音这个声音呢如果特别我们到后期一开始你可能就只是单纯的把这个音效做出来，那么后期呢，因为这是一个算是一个情节点的一个音效，所以它可能会加一些强化，比如说增加一点混响的声音或者一点点延迟的声音来强化这个动作同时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里可以适当的多分一个段把稍微隔远一点点把前面作为一段从这个情节开始就是前面这个女的她前女友说的时候可能还是稍微有一点冷漠的感觉还稍微有一点藏着这个大堂经理其实就代替这个他的前女友表达这种嫌弃强烈的表达出来，就是摔这个钱这个动作从这个动作开始，后面的音乐呢你就要考虑去更换前面你可能还是
场景里面的背景音乐啊，它不一定和情节有多么的贴啊，它只是塑造这样一种氛围。从这个字开始，后面的音乐呢就要开始有一些戏剧性啊，戏剧性啊，一般来说可能会有比较多的一些弦乐啊这样子的一些配合啊，音乐上也会带有一种紧张的感觉啊，但那种紧张的不一定是说节奏有多快啊，更多的是一种弦乐或者是旋律性的一种大张力带来的一种紧张啊，听到了吗？啊，拿着这个钱赶快出去啊！他抬起头啊，可以给一点点意料的动作啊，他拿起这个高脚杯啊，又摔了下来。那么这是第二次重的声音，对吧？啊，玻璃破碎的声音啊，可能还有一点点水的声音啊，一点水的声音啊。同时呢，这里呢，因为是第二下了啊，如果你要做细一点点啊，你可以再带一点点啊，我们说时刻的惊呼声啊，椅子的摩擦声啊，说啊还不滚啊，赶快把他们丢出大门啊，把他丢出大门啊，然后好，讲完这个字呢，你可以带一些群体的脚步声，然后这里有一些，比如说抓住这个男主的声音，抓住男主的声音，好，这个时候呢，突然系统接管了，对吧？啊，冰冷的机械音在这个点起来以后呢，你前面的音乐也好，环境也好啊，雨声啊这些东西也好，全部都可以直接压得很低的一个状态啊，然后低啊或者什么之类的一个系统的 UI 声啊，这两句呢它是系统声，所以一般呢我们可以用类似于带一点点 OS 混响的带一点机械感的一些声音做出来啊，那么开金手指了，对吧？那么有10个亿啊，干什么干什么，格斗也很厉害啊，然后还有一个超跑超级跑车然后后面这个音乐要换了，对吧？这个换成什么样的音乐呢？紧张肯定是没那么紧张了有个反转的感觉有一点上扬的感觉，就前面的音乐呢，你可能还是有一点焦虑的感受的，紧张焦虑的感受的因为优势不在我，对吧？从这个点往后呢，那优势就在我了所以整个情绪呢是甚至有点志得意满那种感觉也是很强烈的一种情绪的一个变化。但具体的音乐选择，我们在后面讲到这个文本的具体制作的时候我们再来进行挑选。好，站起身，对吧？后退半步，你想干什么教你做人，话音未落就是极其凌冽的耳光那么理论来说呢，教你做人，人这儿他说话音未落嘛，人这就应该打了，但这个动作其实是很快的，所以你也可以在耳光之后再把这一声啪给到稍微给重一点点，可以带一点混响带一点低频有时候那个耳光的声音它不一定有那么低没有那么丰富的低频可能比较偏高频一点伴随它的惨叫声，你这里可以带一个 whoosh把这个动作你看啪这一声，然后一直延续到这儿带一点 whoosh， 然后 whoosh 后面再接一个砸的声音那个桌椅板凳这些全部都摔烂的声音然后再碰到酒柜一个重的木板的那种架子的冲击声，或者带一点点玻璃的那种声音，对吧？这里面写破裂声混合的一些声音沉重的撞击声把那个低频都强化一点。这个地方其实如果真的做的话是一个难点因为呢我们比较难处理的就是很短的动作把它拉长在听感上面如何把这么一个瞬间，几乎是瞬间的一个动作延续到这样子2句话上面去具体我们到时候讲到这个具体的文本的音效设计的时候我们再来讲跌坐在地也还有女人的声音，对吧？她吓得尖叫一声当然这个如果她录了就给没录呢如果没有特别合适也不放也可以因为呢
有时候你找的尖叫声呢，不一定和前面它这个人声啊，这个女的人声相贴切啊，大家不敢上前，这个时候呢，当然这里你也可以给一点环境音大家议论纷纷的感觉倒吸一口凉气嘛，对吧？这个时候外面突然有一阵汽车的轰鸣声把这个声音给到汽车声音给到一开始由小到大并且呢，最重要一点是过来呢，它一定是会有一些刹车的漂移声的一般我们标配就是这个引擎声、刹车漂移声那么停在落地窗外开门那么这种门呢就是带有一点像是那种它是一个超跑的门是吧？它就不是这么一开咔就开了它还带有一点那种怎么说呢，像气闸门或者什么之类的一种那种电机或者是一些那个气的那个声音的那个感觉把这种变化的东西做到它可能效果会更好一些。俯视着地面上的人，整理一下袖口一些布料的声音说现在我看谁让我。那么我们说他从这里开始一直到后面这儿就是一路去推的一个音乐到这儿到最高潮到最高潮当然你也可以大概在这儿就是说它停在缓缓升起，这时候其实已经尘埃落定了。那么你的高潮音乐的高潮如果在这儿结束也是可以的，那后面它是它的音乐的尾声的部分是让我滚，这样子也行所以呢这个是我们今天的爵士升号这个文本的一个分析欢迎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